给它启动一下，启动一下。好，老板，因为这个有点旧了啦，都按下去，它那个噪音噪音很大。按，扣，哎，有没有？你干嘛敲门？要检查。附近有个小朋友，对，他们都躲到洗衣机里面，看有没有人啊？先敲再弄出人命就完了。对，有没有？啊，没有。好，启动啊！铃。电话。接下来。真的没有声音。哎呦，好，等下送过去哈。像西装对不对？对啦。是，怎么办？这个西装赶快烫一下。哎，我等不及了啦！突然电话才打来而已。对啊，我刚才就很急啊。我马上你这个。帮你烫啊，那个先用那运动，让蒸汽烫过去。对，蒸汽的声音啊，你听听看。空。没有水了。我加水的声音。加水声音。不。把那个瓶盖打开。老板，你不要对我这个西装这么的那个样子粗鲁好不好？你看我这个西装，你看这个要上百万的，你看我甩这个声音，上百万的声音，不一样。咻。是不是掉天空再掉下来就对了？你看，然后一甩，它轻飘飘的，你看。它在飘。李老板，你放心哦，我跟你讲，我这个洗衣店很多年的，来，阿虎拿着。来，我跟你讲，你这个西装本来就很穿在你身上很帅，这个熨斗呢烫下去，把那个边线都烫出来了。偶一。老板，偶一啊，别讲偶一啊。我说你们这个洗衣店有偶一啊，就是我们在烫的时候，我们那个连线到冰箱啊，偶一就是让你等啊。这么贴心的顾客服务那我边吃偶一边看你们烫我的西装不是啊，一个洞。然后拿着，老板，对不起，你的西装洞一个洞，对不起，我。你要怎么道歉？他赎罪，来看他身体。空。他在怕痛，你有在练对不对？我有在练，老板的我有练。那我打你一拳，对吧？你有在练啊？好，给你打一拳就算了啊。我打一拳，来，不，我也有在练啊。我师傅是谁啊？我师傅那个拳王啊。老板，对不起啊，老板啊，我上次啊，在你们这家店刚洗的那个衣服啊，什么时候才会好啊？又是弄破洞那个等一下，你是不是都把我们的衣服弄破洞了？对不起啊，我们叫那个洞洗衣店啊。原来叫洞洗衣店。好啦，今天既然就到这个地步了，阿虎你要牺牲了，手拿出来。手拿出来，来，要干嘛？干什么？我们混黑道的就是这样子，欠人欠钱不还砍头，欠衣服不还也是砍头。这一把刀很利的，听听看这个声音啊，咻，小李飞，为什么我要发出快死掉的声音？吐血了！吐血！这是我的血！拍谁啦？我只是知道。等一下，你不会想要把所有衣服烫过的人杀掉吧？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平常试到，我再试一次啊！咻！为什么？